嘉义县政府拍算即马要伫溪湖一笪公有地去猪仔排泄物多元利用共同处理中心，讲会当处理6万只猪仔排出来的物件排泄物。验过当地里长和发展协会昨昏有带上百人去抗议，因为因反对。农业处是强调讲，这个案即马已经进入可行性的评估。也若针对里长和理事长用无老实的影片来煽动民众，县府嘛讲因要提出告诉。 300位民众超过60名警力组成防线，想要进入彰化县政府，结果爆发激烈的警民冲突。双方冲突中，有几名民众搬凳坐伫涂骹。彰化县府为了解决猪只饲料问题，向农业部争取3亿4000万，打造猪饲料多元利用共同处理中心，规划设置伫东路溪边公有地，当地溪湖镇西势力民众不满，选这地点设立。 伊选的所在唔对啦，伊是爱选去迄市地较多的所在啊，上好是大人较少的所在啊。西势里里长甲发展协会去年8月就发动抗争，因批评县府发义公文来回应讲，无处理民众强势进前未随便来设置。不过即阵传出专案已经进入可行性评估，昨日佫再来到县府抗议，批评官方是讲话无算话，自头至尾拢是骗局。主份当初是讲甲要处理去溪湖，结果即摆要处理其他的乡镇。 鼻头、参尾、二林，结果阮溪湖镇嘛处理无了，伊讲3公里尔，所以对头尾这就是一个骗局，阮感觉足生气。我们一定会让你们了解，这样的一个建设是不会让你们的空气污染。远3公里还会用管线，用管线不会。阮无同意啊。运输。 警方夜排经过请民众冷静，县府出面接受定情，强调后续举办公听会甲说明会。农业处是认定，西势里长、创福组协会理事长詹俊杰2人以不实影片甲错误信息，想要误导民众，阻挠里民参与观摩会，已经以刑法313条散布流言，也是以诈尸损害他人之信用正式来提告。记者孙华报道。